大家好，我是东马行为，今天我们来讲全员 OMG 的207话。喜欢这个系列的朋友请帮我点到3000个赞支持 UP 主一下吧。上回说到卧王培养了7位二辅，他们的名字分别按照顺序用数字命名，当然对外的话他们都宣称自己叫做食鬼蛇二辅。因为关我没有参与第一部的剧情啊，所以他并不知道卧王的计划，像个白痴一样在那儿不停地问东问西。在卧王的回忆中，他让弟子们在中地区大肆作乱，引起人们的恐慌啊，从而创造食鬼蛇二辅的传说。弟子中自然有人不解，为什么卧王要执着于占领、统一，最后瓦解中地区？于是卧王就讲起了这块无法地带形成的来历。最初啊，这里只是落魄之人聚集的贫民窟，但是重组织的到来彻底改变了这里的环境。早在幕末时期啊，重组织就开始在中地区生根，他们把地区中脱离了社会的人们聚集起来，让他们互相残杀，培养出属于自己的手足。王马和冰释兰早就看出了事情的源头啊，因为他们俩都感觉到中地区里面所散发出的那种阴暗气息，那简直就跟当年的加纳还有吕天一模一样啊。没错啊，中地区的本质其实就是重组织的专属蛊毒房啊，只不过比当年加纳所待过的地下室要大上成百上千倍。知道了卧王平定中地区的原因，那么接下来就是二辅流覆灭的关键了。随着时间的推移啊，七位二辅在中地区的行动大获成功，并且他们之间的实力也随着天赋逐渐拉开。这七位二辅按照名字分别管理着对应的地区，这时来你就会发现这个五娃他特别的牛皮啊，他居然可以一个人压制两块地区。和五娃同处一个梯队的就是长相酷似王马师傅的四娃，他一直在努力想要胜过五娃，这两个人的实力自然要比其他弟子更为突出。另外呢，排在他们后面的分别是四大体系都均衡发展的三娃，洞察能力远超乎常人的六娃，专攻金刚和超流之行的二娃，以及平平无奇只有体力特别好的大娃。然后这里还有一位卧王非常看好的七娃，他的实力虽然处于众兄弟的中游，但是他天赋异禀，只要有时间的沉淀，终究会成为最强的二辅。到了某一天啊，卧王觉得时机已经成熟，这些小二辅们现在具备了打败重组织上级兵的实力。奈丹的师傅啊，就是个上级兵，你们该不会以为上级兵是在说吕天吧？只能说啊，大概是因为他们年纪还小吧，所以听上去好像不是很强的样子啊。卧王呢，召集了所有人，准备实行进一步的计划。一行人此番要离开中地区，前往恶鬼之源树海，并且在那里习得卧王最新研发出来的二辅流终极奥义。等所有人的实力啊得到了一个阶段性的提升过后，卧王便可以完成他统一中地区的计划了。可是卧王万万都没有想到，自己呕心沥血培养视作亲生儿子的这七个人中啊，居然偷偷的躲藏了一只恶魔呀。从现在的剧情来看呢，这个恶魔大概率就是白二辅了，他和重组织展开合作，这无疑是对卧王最大的背叛。所以现在我们只要来猜猜谁是那个白二辅就行了。当然从外表上来是完全看不出来的了，而实力比较突出的就是四五七这三个人了。说到七娃的时候呢，卧王专门用了可惜这个词，或许这是在暗示他的鹰眼找事吧。如果排除掉有人在刻意隐藏实力的话，五娃是白二辅的可能性就非常高了。但当然了，五娃这种一出来就明说了是最强的，很有可能也是干扰弹。另外呢，有很多人认为这个六娃嫌疑很大呀，毕竟他的洞察能力特别突出，可以看穿师兄弟之间的招式，如果他隐藏了实力的话，那想要打赢谁都是合情合理的了。而且他平时还用头发把眼睛遮住了，说不定啊，他的外表异于常人。可是呢，他之前在跟二娃打的时候，那个眼睛看起来也没什么问题啊。哎呀，反正啊，总结下来就是牙巴子这话相当于什么都没有说。那到底谁才是真正的内鬼呢？我们还是只能等下周才能见分晓了。本话结束。